这西柏林真是屌啊，搞这面还有这么大一块绿地，大家看上了吗？它这个地方也是到处都是绿地。哎呦我天哪，简直我置身于一个 人造森林。现在我在往那个河，沿着河这边走啊，而且这面的建筑都是玻璃的，都很现代化。其实我比较喜欢古代建筑，不喜欢这种现代化的。